楼上到底在干什么呀？一天天的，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不行，我得去问问。汤姆，你能不能安静点？太扰民了，小心我去物业举报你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家根本就没有音响，不信你看。对不起，我错怪你了。这家伙明明就是他，居然还不承认！你要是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了，我有办法治你。你好，你的快递到了。来了来了，买了个音响，放个恐怖点的音乐。晚上我去闺蜜那里睡，就让汤姆好好享受这美妙的音乐吧。都2天了，嘿嘿，这下汤姆总能消停了吧？啊，他是不受干扰吗？怎么比之前声音还大了？还是上楼再看看吧。哎，门没关。汤姆，汤姆，好像没人，屋子也很安静。奇怪，那刚才的声音是……啊，什么东西？赶紧走吧，这里怎么阴森森的？吓我一跳，这个人长得好奇怪。你好，请问一下，你知道这户人家去哪儿了吗？这间房已经好久没住人了，你问这个干嘛？啊，不会吧，我前几天还和这家人说话了。哎呀，我胆子小，你别吓唬我，我可以肯定这里没住过人。好吧，我可能记错了。好奇怪，我明明记得那里住的是汤姆，怎么会没人住呢？这楼上不是没人住吗？怎么还有声响？难道闹鬼？这不是汤姆吗？冷静冷静，大白天的哪来的鬼？先问问他吧。汤姆，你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房门都没关。昨晚我一直在家啊，门也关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要这么问？昨晚楼上有响声，我就去楼上，发现你家门没关。你不会做梦了吧？分不清梦与现实了？我敢肯定，那绝对不是梦，而且还有个人给我说，你家这户已经好久没住人了。如果你不是在做梦，那就只有一种可能了，那就是你撞见鬼了。鬼？不会真有那东西吧？而且我昨晚在熬夜打游戏，根本就没听见任何动静。呀，不要说了，我先回家了。世界上有鬼？反正我不信。今晚我再去一探究竟。房门还是没关，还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呀？那到底是什么声音在响？啊！